上期带大家一起体验了2家杜比影院，这次我们又来到了万达环影影城。这家的新一代极光 IMAX 搭配12声道的音响系统，在2018年6月落成，是中国第一家。那么在这个顶配的影院看复联4会是怎样的感受呢？我们一起去看看呀。特别有趣的一点是，上期杜比影院的视频评论区里面，不知道为什么画风突然变成了全国影院知识科普。我基本上每条评论都回复了，当然大家看完这期视频有什么想问的，也可以在评论区里留言。我上次说行之路荒凉，弹幕里都说哎呀这还荒凉，哪里荒凉了？静安大融城这个拥有杜比影院和极光 IMAX 的顶配影院，竟然商场里没有星巴克。我查了一下 APP， 商场外面好像有一家，在上海属于不管你在哪里，身边不远处总会有星巴克的。商圈的话更是找都不用找，遍地开花。APP 里显示的定位有问题，这里更加偏僻。大众点评的地址也让人摸不着头脑。最后我发现藏在商场外圈边边角的一个很不起眼的小地方。看了一眼杯子的数量，大概要等20分钟，放弃了。好在影院旁边配备的比较完善，左边 Costa， 右边太平洋。5月1号好像是复联的头七，人还是超级多的，260多一张的票价也拦不住整个 IMAX 厅就剩第一排的角落没人。25米高，13米宽，面积达到340多平米，是目前上海最大的 IMAX 屏幕。如果按照普通居民楼3米高的层高，那么这个大概7、8层楼高。可惜的是它的座间距好像比杜比影院稍微大一点点，但还是太窄了。膀胱联盟这种3个小时的电影，我到后面基本坐立不安，整个腿都要废掉了。好在眼镜非常舒适，很轻薄，可惜戴上后即使是激光 IMAX， 它的亮度也只能跪下叫杜比爸爸。即使是户外阳光的场景，看起来也像是被沙尘暴和雾霾笼罩的天，而杜比的感受依然是艳阳高照。但是 3D 效果真的强无敌， IMAX 主打的就是进入电影，超大的屏幕完全包裹着你。开头钢铁侠那段透过小飞船的窗户看星空，真的找回了星际穿越的感觉，就像自己遨游于此。旁边情侣座的男生说了一句我靠这效果，女的说别说话。激光 IMAX 也有专属的映前秀，相比杜比的诚实讲解，看起来更加科幻。在音响定位展示的时候，能感觉到刻意的从那个角度发声，非常生硬。看来即使是12声道，也还是比不过杜比影院。不过在屏幕背后有一颗超大的低音炮，在一些震撼的场景时，会有强烈的音浪冲击过来，整个座椅都在震动，仿佛在看4D 电影。这里做了一张表格，来帮大家更好的了解2家影院的神仙打架。当4D 的冰雪柱遇上SCARENX 的270度环绕，在中国第一家融合影院里看电影是什么感受？点点关注，我们下次一起去看呀！当然也别忘了投币、点赞、收藏、1键3连哦。好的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转发抽奖活动。首先介绍一下奖品，会有一张杜比影院或者激光 IMAX 的电影票1张，比如说你想去2刷复联啊，或者想看以后的皮卡丘，或者之后的哥斯拉都是可以的。然后一个奖项就是随缘电影票1张，对的，随缘。然后是星巴克的中约券1张，然后还有一份价值100元的随机礼物。那么参与方法是什么呢？首先请1键3连本视频，然后如果你还没有关注 UP 主的话，请点一下关注，再然后去 UP 主的空间里面找到本条视频的动态进行转发，然后就可以成功 get 啦。之后会在5月12号进行开奖，好吧？本期的节目就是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